Hello， 大家好，我是伟权，欢迎回来我的频道。那今天呢，我们就要来解析一下 Christopher Nolan 这个导演的八字是如何的。因为呢，最近他刚推出了一部全新的电影《奥德赛》的 Odyssey。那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呢 Christopher Nolan 会是我们在好莱坞这么有名或者非常成功的一个导演那他的八字呢，可以带给我们怎样的一些启示，还有我们可以从中学习到什么东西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他的八字是如何的啦。那首先呢，他的出生日期呢是我在网上找的啦。那他是在1970年7月30号出生的。那一样的，他的时间呢是没有办法得知因为没有人问过他什么时候出生，所以呢我们点不明。好，那大家也可以看到呢，他的八字本身它是一个辛的日主。那辛金呢，你可以看到它有很多的水在它的旁边，有癸水壬水那这些呢都是它的食伤的元素，就是食神还有伤官那我们总和来这样子看的话，其实你可以发现呢，它现在本身呢就是一个在创作电影，在创作属于他的一个作品的一个事业。那辛金本身也是要表达或者要让别人看到他的一种魅力，看到他的一种才华的人那结合有这么多的水在他的周围的话，那代表呢，他也是一样的，可以很容易的或者很轻松的就可以表达出他要表达的一些风格他的一些想法是如何了。那另外呢，他的八字我觉得我这样子看的话，比较有趣的是，它是3个元素不错的一个平衡。那为什么这么说呢？那你可以看到呢，它本身的那个年还有月是戌还有未。那这2个呢，在我们的五行的元素里面，它们其实主要的气呢都是土。那你可以看到呢，它的八字就是有3种比较主导的元素，就是金、水还有土。那我会觉得呢，它的这个盘其实是蛮平衡的。那为什么说平衡呢？因为如果我们只有金跟水2个的元素在主导这整个命盘的话，那其实这个人呢会非常的情绪化，或者呢他会陷入在他的创作、他的艺术里边，他变得好像有点像一个疯子这样子的一种状态。因为呢，这个金跟水如果过度的话，同时出现过度的话，那他就会呈现这个人好像有一点疯疯癫癫，或者呢他的形式作风创作呢都会让人摸不透他到底在想什么。但是呢，这个Nolan 的电影呢，他其实有表现出这样子的，因为他的电影很长呢，就会给人家感觉非常的像烧脑你是需要有一些的思考，你需要专心的去看。那最著名的当然就是那一个 Inception 这部电影如果大家有看过的话，那你就这个电影呢就会让你脑洞大开这样子，然后你会需要就算电影结束了，你也是有很多的讨论你会讨论里面的细节到底代表什么呢？然后这个故事到底是如何这样子。那所以呢，它的这种特色，它的这种比较烧脑，需要去思考，没有这么容易直白，就是很无脑式的那一种好莱坞电影它并不是那一种风格我觉得就是出自于它这一种这个金跟水的这种元素，因为它会不断的有一种创新，它要属于自己的一种风格。但是呢，它又不是过度的那一种。那为什么不会过度呢？其实是因为有这个水在克制着这一个情况。那在五行里面你会知道土是生金，然后金生水，对吧？那它是一个这样子的相生的一个循环。那在克方面呢，其实这个土也会去克这个水。
所以呢，它会让这个水的元素，水呢在这里啊是它的实时的相关呢，处于一个比较受控制的一个情况，它不让它失控。那它这个图呢，可以让它大家还是可以接受，或者呢，就是所谓的大众，好像在好莱坞看惯好莱坞电影的人啊，他们还是可以接受。但是呢，你又感觉它好像自带一种风格，它有它的一种艺术鉴赏的一种特质在里边。所以呢，这个图呢就很好的去把这个金跟水作为一个好像平衡的元素啦。那大家看到这里呢，你也会发现啊，其实它的未跟戌呢，本身呢有学过八字的就会知道啊，它们是相破还有相刑的一个关系。那我们来谈一下这一个未跟戌呢，也会如何影响了它的这个电影的风格啊？因为这个破跟刑呢，那破呢代表的是破坏，一种 destruction， 要重新来过的一种感觉。那你会发现呢，这一个Christopher Nolan 呢，他之前拍过很多不同类型的电影，但是呢，你都会发现啊，他拍那个类型的电影的时候呢，他都似乎呢会带入属于自己的一种诠释，或者他自己的一种风格。那这个最明显的例子啊，就是他之前呢拍过蝙蝠侠这个 Batman Begins 的那个系列。那这3部呢，其实在当时啊，你可以说很多人的评价呢，就是他改变了整个这种超级英雄电影的一种风格。因为以前呢，时常别人听到这种 Batman、Superman 的电影的话，就会觉得是一种很浮夸、很夸张的一种电影。但是呢，他带入他的一个风格的时候，他其实就让这个电影呢变得非常的有深度，或者呢可以有很多玩味的地方啊，可以去评论、去思考的一些地方。OK， 所以呢，他的这个破呢就用在这里了。他把这个原本有的一个模式，一种电影的模式，去进行一个创新，他去进行一个破坏。然后他要做一个全新的一个诠释，这样子。那刑呢也是一样的，就是刑呢，我们在八字的这种世之刑啊，就是我们英文叫 bullying punishment 的话，那它其实代表的是一种很强烈的风格，或者呢很有一就没有二，有二就没有一的一种感觉，因为它是好像 bullying。所以呢，一个不利出现的时候，他就有我说，就没有其他人说 ，OK？ 所以呢，他的这种感觉啊，他的这种个人的风格，他的一种主张，在他的整个电影里面呢，他拍的电影呢，都有他很强烈他的影子在里边。那他不会好像为了要讨好某一些人啊，或者要成为某一些人啊，他就去做出什么一些改变这样子。那很多时候呢，他就是要带出属于自己的一种方式，他的一种风格在里边。所以呢，很多人看到八字啊有破啊有刑啊这些东西，他们可能会很害怕，就觉得哇那我人生就很糟糕了。但其实不是的，你会发现呢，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有很多蛮成功的人士，他们的八字呢都是有这些元素的。但是呢，他们唯一的差别是在哪里？他们真的成功把这些所谓八字里面不好的元素扭转，成为他们最强烈或者最特殊、最有优势的一个部分。那我觉得这一个 Christopher Nolan 就表现得很好。因为呢，他的创作的电影他所诠释过的电影的类型很多，而且呢，他都会带入自己的一种风格在里面。那这个呢，其实就是这个破，还有这个刑所表现出来的一个状态了。好，那另外呢，如果大家有去理解过这个Christopher Nolan 他的一个创作电影的一个情况的话，你会发现，其实他跟他的太太，还有跟他的兄弟，
两个人呢其实是蛮合作，时常在合作的，就是说他的电影呢都是跟他的太太还有他的不知道是哥哥还是弟弟啦，他的 brother 在一起去打造出来的。那在这个命盘里面呢，其实我们也有发现这样子的一种迹象。那怎么看？那首先呢，大家会意识到啊，这一个亥跟未其实呢是属于半合的状态，半合的状态。那这个亥跟未呢，其实我们在三合里面啊，就是亥卯未，对吧？因为在未是没有存在，所以我们亥跟未呢只是一个半合。那这个呢，它会形成的是一个木局，是一个木的元素。所以呢，这里呢就已经在暗示着，或者在提示着，他会跟他的太太，其实在事业方面会蛮紧密的合作的。因为这个亥跟未呢半合，那这里呢这一个位置啊，就是他你可以说感情或者夫妻的一个位置，这个亥就是他太太所在的位置。那未呢是他的事业 ，OK， 所以半合代表太太很长跟他的事业呢脱离不开，会时常合作在一起。那另外呢，这个木代表的也是财，在星星的角度来说，金克木，对吧？所以木呢是它的财，无论是正财还是偏财的一个元素。那在八字的分析里面，财呢也是代表太太，就是一个男的，他的太太呢就是他的财的元素。OK， 所以呢，这样子看的话，其实都不难发现，他跟他太太呢就是会合作在一起。无论在事业方面，他的太太呢就是会是跟他的一个好像他的一个伙伴或者他的一个助手这样子。那至于兄弟呢是在哪里呢？那兄弟呢就是他的庚金还有辛金。那这两个呢，其实我们都可以说是他的手足啊，他的兄弟啊，或者他的姐妹啊。那在这里呢，我们当然可以说，因为如果是兄弟的话，我们通常是用辛金的这一个元素来代表。那但是呢，如果辛金的元素比较不明显的话，我们也可以用庚金来代表。OK， 那这里呢，其实你可以看到有一个小小的辛金在这里。OK， 那这三个呢，都是这两个金啊，其实你可以看到，就是它在它的八字里面是起一个也是算蛮重要的一个角色。那为什么这么说啊？因为如果假设他的八字只有水跟土两个主导的话，那这个人就会陷入比较麻烦的一个情况。为什么说麻烦？因为土跟水本身呢，虽然说土可以很好的克制水，但是如果他们两个都很强势的话，就是说非常多的话，那它就会变成一个非常浑浊的一个水，或者浑浊的，你可以说好像泥浆的一种状态。那当你这样子的时候啊，这个人，这一个你可以说 Christopher Nolan 的话，本身呢就没有办法很好的去思考他的一种思路，他的思绪很常呢会出现卡顿，或者呢出现问题啊，他时常在思考，他对很多很哲理的东西，很有深度的东西都很喜欢去思考。但是呢，因为它太多了，那这两个混在一起呢，就会让他没有办法很清楚的看得到自己的出路在哪里。那这个时候啊，他就是需要一点的金。这个金呢，它有一点像，好像一个过滤器。一个 filter 在里边，这个金属啊，就是你可以想象一个很浑浊的水，我们要让这个水变回清澈，或者把泥浆跟水泥跟水分开的话，我们需要有一个 filter， 对吧？那这个 filter 就是这个金属，就是这个金在这边了。所以呢，他自己本身，他如果只是单从这一个盘来看的话，应该是不够强的。
OK， 它并不是一个非常强的筋，但是呢，刚好有一个根筋，然后它的这个黏柱下边也有一个小小的筋在那边，所以呢，它算是取到一个不错的力量的筋，在那一边做一个比较平衡或者所谓我们一个过滤的动作在这边啊，所以呢，就会让它的思路呢没有这么容易打结，或者感觉非常的混沌啊。那我相信呢，他的兄弟也在这方面呢会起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啦，因为呢，他可以去帮助他去更好的去思考。因为我查网上的资讯呢，其实他的兄弟啊是时常帮助他做那个编剧，还有去写那些对白啊、那些剧情啊的一个人来的，所以呢，他在这方面呢就可以很好的帮助他去理清。这一个Christopher Nolan 到底要表达什么？他到底要做什么？他要拍出怎样的电影？那他自己本身呢，只是专注在可能他要用这个角度啊，还要用这个镜头啊，还要这样子呈现啊。但是在剧本，在这些思考方面呢，可能是他的兄弟啊，做一个比较大作用来帮助他啦。好，那下一个部分呢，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在他的大运里边呢。它算是我可以说是蛮符合它整个发展的一个历程的，因为你会发现呢，它的八字本身呢有土、有水、有金，但是我时常都会说金的日主他们需要什么呢？其实需要一点的火，需要火就是去官煞来带出他们的能力，还有让他们呢变得越来越好这样子。所以呢，你会发现这一个 Christopher Nolan， 他刚好在他非常年轻的时候，就是在20多岁的时候他就走入了这个火的一个大运。那你可以看到呢，他的在23到32岁，就是丙戌的一个大运。OK， 那我查过他的资料其实他从很年轻他就开始已经在尝试自己拍电影，去对电影很有兴趣。但是呢，他的第一部算是比较上过大荧幕或者比较出名的一部电影是在他的2000年还是2002年的时候才发布的一部电影。那所以呢，你会发现呢，就是在这个时候，在2002年的时候他发布了他的一部你可以说第一部比较成功，或者让大家开始他的才华展现出来的一部电影，所以是在这一个年份了。那过后呢，他每2-3年就是会推出他自己的一部电影，所以呢，那些年份我就不列出来了。基本上呢，都是在他这一个丁亥还有戊子这2个大运里面继续推出了。那我可以说呢，所以你会发现呢，在这个丁亥的这一个大运的时候，那丁呢是一个主要的一个磨练器，让他去锻炼他的一个能力，让他在电影呈现方面，在电影创作方面会越做越好啦。那这里呢也要提醒一个大家的一个东西，就是它其实这一个呢是我觉得是所有元素都算是好像刚刚好的一种感觉。那为什么说刚刚好因为辛金呢本身如果火太多，如果你看到有一个人呢，他本身是辛金，但是呢他的命盘全部都是火的话，那他这个状态呢也是不那么理想。因为呢火太多会容易让这个辛金呢好像坏掉或者被破坏，就好像你拿一个金属去过度的加热的话，那它也会造成很多的问题那所以呢这个呢它就是利用了大运，只是带来一些刚好的一些火的元素给他，那他呢就可以很好的去做一个锻炼，然后让他的电影呢呈现得越来越成熟，越来越好，这样子啦。OK， 好，那今天呢我们就分享完到这里啦。那不知道大家喜欢这个 Christopher Nolan 的电影吗？那我自己本身呢是蛮喜欢的啦，我有看过他好几部电影，那当然不是全部啦，我好像他最
后期的这些几部电影呢，我都还没有去看，因为我个人感觉呢都是非常庞大，或者我需要花一点时间精力去看的。那至少我这本身还没有找到时间去做这件事情啦。不过呢，我本身呢是很喜欢他的一种电影的风格啊，还有他为这个电影所带来的一些创新的。那大家不知道想法如何呢？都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那如果大家喜欢这一期的视频的话，记得点赞、留言，还有分享给你的家人朋友啦。那我们下一个视频见，拜拜。